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晨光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开箱，开什么呢？开露营的用品，就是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轻便型烽火台。光常看那个日本的 YouTuber 啊，他们在拍影片，他们都是用这一款轻便型烽火台。我们来开这个，这个呢，它上面写着承重5公斤，重量只有960克而已，所以非常轻。原本的我原本那个整个都是不锈钢的那个烽火台啊。它重量大概7公斤多，足少了7倍。啊，本体就是这样子啦，一个网子，然后一个脚，对，它就是这样子。开呀，那么开呀？有那么开吗？有吧？这样。这样子，来上木头，去拿个木头来吧，一个就好啦，示范而已。轻便型烽火台，烽火台，轻便型烽火台，然后放在上面烧，这样重量就烧很多了，还不错。今天就是开箱这个东西，介绍一个轻便型烽火台给大家。这种携带的话，重量就只有就是不到1公斤。主要是轻量化，携带方便。下次露营我应该就会带这个去用了吧，可以减少携带的空间了。原本这种的话，我可能就是没有烤肉的时候会带这个，有烤肉才会带那一种的。然后这个收的话，应该也就很方便了，很快，就是直接拿这个灰可以直接拿去刀，比较好刀，很轻啊。然后接下来拆的话。收的话，它就是这样子而已。这边的话，它是用插销的方式这样插进去的。卷，这个袋子，把它塞进去。今天的露营装备开箱就到这边啦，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拜。轻便型烽火台，烽火台啊。那是防火台。哦，轻便型烽火台。你又说防火台。哦